这个手机啊，在这里啊，找到了。欢迎收看本期的视频。我们来做一个苹果手机夜间防丢器，它的原理就是插在手机的充电口啊，可以点亮一盏灯，在漆黑的夜晚可以迅速的为你找到你的手机。准备一个 LED 的灯珠，这个灯珠呢，就是焊接在这个插头的后面。找到它的取电口，这个插头正常的焊盘是没有取电口的，我们需要把它的屏蔽口给切开，找到取电口的焊盘，焊一根线出来就可以了，非常的简单。它的功耗非常低，只有10毫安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准备一个切割机，把这个焊盘给切割一下。焊盘已切好了，上镜子，可以看到焊盘上面有2个方块形的芯片，当然这个芯片我们不需要动的。然后在这黑乎乎的下面还有一个长方形的芯片，这个芯片我们也不要动啊。我们要动的就是上面这个小点子的地方啊，可以看到小点子的地方稍微刮一点，刮点之后呢，我们用刀片把焊盘给刮露出来。好，就这个焊盘刮一点点就行了。刮好之后呢，我们给它上点锡啊，把灯珠啊焊接在这个焊盘上面。焊接一个 LED 灯珠，有缺角的地方啊是负极。准备一个气泡线，把灯珠的正极跟刚刚刮出来的焊盘焊接在一起，那么这个苹果手机夜间防丢器就做好了。这个灯珠呢就已经焊接好了。我们来试一下，如果没问题的话，把灯珠啊用环氧树脂给焊包起来，这样起到密封的作用。可以看到灯是亮的状态啊。像晚上到公园去散步啊，如果手机丢了是可以找到的，或者是在床上躺着睡觉的时候看看书啊，也是非常不错的。手电筒的话可能太亮了，而且比较费电，像这个非常的省电。我感觉这样的制作简直是堪称完美啊！我们到外面试一下。这外面的天已经很黑了，我已经来到了一个小公园的旁边，把这个灯已经插进去了，放在草丛里面。我们假装把手机搞丢了，我们来找。有没有看到啊？这个手机啊，在这里啊，找到了啊，非常的方便，简直就是完美。如果你想要拥有的话，可以按照我的视频来制作一个。感谢您收看本期的视频，下次节目再见，拜拜。